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回到胡博士说中医，说说我们身边的本草。这一节呢，我们就说说天花粉。天花粉呢是葫芦科植物瓜蒌或者是双边瓜蒌的干燥的根。天花粉呢具有清热泻火、生津止渴以及消肿排脓的功效的。一般呢用在自己热病口渴，而且呢这个肺燥、咳血、黄疸等等这种疾病里面的。最早天花粉呢，它是以瓜蒌根的这个名字载在我们的《神农本草经》里面的。当时呢是没有天花粉这个名字的。我们的瓜蒌根呢，它这个名呢是随着我们的这个泡制的技术的改变而改变的。我们把这瓜蒌根，我们把它碾成了这种粉，所以李时珍就说呢，其根作粉，洁白如雪，故曰天花粉。那我们说一说天花粉相关的这些食疗方。第一大类呢是糖尿病的人群。针对糖尿病人群呢，我们可以用黄芪、山药25克，把它碾成粉。天花粉呢也用25克。首先将黄芪加在500毫升的水中，我们把它煎汁到300毫升，然后把黄芪的这个渣呢去掉。趁热，我们将这个用温水调成糊的这个山药粉跟天花粉呢，倒进300毫升的热的这个黄芪的汁里面，然后呢把它搅拌均匀以后，就可以每次可以服用100毫升的。还有呢，我们还可以用这个西瓜皮、冬瓜皮各20克，再拿天花粉15克一块去煎煮，可以当茶去喝，主要是对那些糖尿病有口渴、尿浑浊的患者是有一定帮助的。而且在我们宋代的这个人摘栀子方里面有一个天花散，主要是用天花粉啊、生地黄啊、葛根啊、麦门冬啊、五味子啊、甘草等等，这个方子也是用来治疗消渴病的。还有针对一些我们服用流产药以后出现这个月经淋漓不尽的这部分患者呢，我们可以在用止血药的同时呢，加用天花粉，也可以取得良好的效果的。我们可以用天花粉40克，黄芪呢15克，来水煎服。我们喝了1剂以后呢，这个月经量呢就大为减少了。连服3剂呢，这时候我们的这个血可以止住，恶露也可以变清的。在这里要跟大家再提示一下，在我们的《伤寒杂病论》里面，我们把瓜蒌呢，它是分为瓜蒌根跟瓜蒌实的。比如说我们的这个瓜蒌桂枝汤、瓜蒌牡蛎散、瓜蒌徐麦丸等等，它用的呢就是瓜蒌根。治疗胸痹的我们的瓜蒌泻白白酒汤、瓜蒌泻白半夏汤、枳实泻白桂枝汤等等呢，都用的是瓜蒌实一枚的。说明汉代之前的瓜蒌粉的之名呢并没有出现，也未真正有天花粉，所以只有瓜蒌的根和果实。